大家好，我是邢明哲，欢迎收看多空齐胜。那么今天加权指数做一个量缩震荡的整理，如果预估的没有错的话，今天的成交量不会到700亿，那么700亿上下的成交量大概是在上一次我们看到说大盘攻9000点的时候，第一次攻9000点那一天的成交量也是700出头亿，那么今天又再度的看到，那我相信在这个地方很多人会开始多空论战，因为以多头的惯性来讲，那么他们看到量急缩一定会讲三个字，叫做凹动量。那用到凹动量这三个字，其实如果站在技术分析的角度，如果是在相对低档或者是波段的绝对低档，你出现凹动量，这是一个非常非常漂亮的讯号，因为它代表说，或者是不管是大部位资金的人也好，或者是长线的筹码沉淀也好，它已经到了一个浓缩的极致，就是没有人想要再卖这档股票了，那么筹码该卖的也都被吸收光了，对不对？筹码开始安定。可是你反过头来讲，现在加权指数好像也不是在低点，对不对？那来到这边8872点，它不是一个低点，走出一个凹动量，我的看法就比较偏保守，因为同样这三个字你用在底部跟用在高档意义是绝对不一样，所以或许今天会有很多人在告诉你，尤其是站在多方的那些分析师，那站在多方的分析师当然有他们的理由，那理由说了这么多，终究回到盘面上面来讲，能够让你连续强势三天以上赚到钱的股票，我相信现在手指头应该数得出来，几乎没有几档。最近很热门的股票像8044的网家，你有没有发现今天回过头来讲，这一天亮灯涨停板锁得好好的，如果你进去买，这两天马上受伤，对不对？所以现在的行情走到相对的末端，我侧标我有直接写，我说量缩到极致就是准备做表态。当然我们站在我们的立场，我是一个分析师，我不会去猜任何的行情，它有可能放量往上攻，但是它也有可能破线直接往下杀。那么重点在于结构，当然更重要的重点是在于你手上的股票到底是强于大盘还是弱于大盘，是进入初跌段还是进入主跌段，这个东西非常的重要。所以弱势股我认为接下来如果大盘出量之前，如果它出量往上走，那么你要小心，或许它就迎来最后的逃命点。但是讲悲观一点，如果大盘是出量往下走，那么可能今天就只有一天，就是最后的逃命点。所以下个礼拜是520，很多人在今天一定会讨论这个话题。那我来告诉你我的看法，5月13号我特别提醒过你，当美股创新高，大盘既然开高走低，我认为这个叫养套。为什么？因为大盘还是涨了9点，对不对？成交量是874亿，养套进行中，一旦破线就是多杀多，所以当昨天反弹尾盘偷拉了57点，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尾盘的偷拉并不会激起市场上面的兴奋，对不对？所以今天加权指数一样，应该中场收在平盘左右了，收在平盘左右，那么你要特别注意哦，来收一个小红涨5点，收一个小红涨5点，就技术形态上面来讲，今天的成交量是715亿，如何去酝酿520行情？我的看法就只有一个，如果你讲到520行情，那么它对我来讲只占了一年365天中的其中一天。如果你是光光为了520去做股票，那我劝你不用了，来把大盘给看完，放在这边量缩极致。今天大盘量缩只有700多亿，715亿近期以来的新低量，量缩极致一定要往上表态吗？我认为结构跟族群里面并不利于散户。怎么讲？我等一下告诉你。来，电子股表态已经进入3日的倒数，今天是第一天。那么弱势股你要把握最后的逃命点，因为即将浮现。我们在看大盘的时候，其实我一直强调，我说大盘是指数，指数是综合体，它只是告诉你说我们在比较的过程里面，就好像说我在2月5号，我相信我的会员永远都记得那一天，当大盘大跌，我们在农历年前把个股做一个出清的动作，对不对？过完农历年之后跳空往下走，符合我们的预期。但是2月5号见低点，2月6号我跟你做确认，由于电子股它比较强，
它不但没有破年线，它也没有破季线，那就表示电子股是主流。所以当时我就特别提醒大家说，电子股它既然是主流，你要把资金全部集中到电子股，一直涨到后面电子股创波段新高都没有什么大问题，对不对？所以回过头来讲，这一波我们讲大盘也是一样，我说来到八日转折你先不要追，为什么？量缩走反弹它就是反弹，这一根 K 线有1300亿，不是开玩笑的，不是吗？所以我说涨势末端涨金融涨跌升的高价股，这个不对，对不对？后面指数它真的做压回，好，压回又做一个量缩震荡整理。我讲过了，只要电子股不攻，大盘是小量难为，哦，没有办法大涨，但它也不一定会大跌。但是问题是，一旦电子股破线，你必须要小心的是什么？提防流动性的陷阱。就好像现在成交量715亿，我告诉你，最紧张的人一定不是你，最紧张的是大买台股的这些外资，你懂我的意思吗？所以目前国际股市就美股来讲，道琼创新高，其实他们比你们还紧张，因为多头市场里面怕创新高，空头市场里面怕创新低，这个之前我就讲过这个观念了嘛。所以当道琼往上创新高的时候，它只有一个目的而已，你就必须要再涨，要不然很容易形成高档的背离，不是吗？所以现在大盘的成交量今天是715亿，对不对？然后我给你看一张 K 线图哈，4月18号大盘攻到9002点，成交量是705亿。那很多人会跟你讲说，哇，量级说凹动量，对不对？要往上做表态，结果你知道吗？放在这边，在9002点4月18号的时候，它有没有往上做表态？有，创了波段新高9022点，9002到9022只涨了20点，对不对？可是问题是，后面带量往下做表态，1300亿。所以现在如果有人告诉你，这边叫凹动量，然后准备往上做表态，你要特别小心。为什么？因为这个叫三角收敛。三角收敛往上突破，如果不带量，很容易假突破。那它如果往下跌破，其实不需要带量，因为这个叫末端。所以我们特别提醒过大家说，指数不是用猜的，是看结构。所以我们这一波特别提醒你，前一波我们在抓转折的时候，你记不记得我在4月24号画的这条线给你？我说一旦跌破，立刻回到起涨点加季线。很多人当时还不信，那我当时也讲过，我说盘面的结构并不利于散户，你不要用融资买股票。结果你知道吗？4月23号9022见高点，后面下跌11点，后面重挫171点，后面直接跌到季线。类似像这种行情，我认为啦，如果单就520这三个字来讲，或许你在520之前或之后就会看到，这是第一个点。那第二点，很多人就认为说，啊，徐老师，啊，目前美股没有事啊。我说美股没有事不代表台股不会出事，什么意思？就是我刚刚跟你讲过一个很重要的观念，现在台股的成交量715亿，已经开始陷入流动性风险，有人买了满手的股票，那我请问你，那谁卖给他们？你听得懂吗？所以我们一直讲说，为什么这波电子股涨了64天，我就不看好了。这边我看好，这边我看好，这边我反而告诉你，你要小心，因为很多的股票已经在破底了。所以电子指数来到相对高档，留意背离的风险。后面我们提醒你，为什么有些股票利多不涨？你千万不要融资加码摊平，因为高价股不涨，中实户已经在缓退，它不叫急退，急退的话是连续跌停板，你要小心的是流动陷阱。所以回到我们昨天跟你提的，不管过不过高，电子指数它都要面临两种挑战。然后放大给你看，今天电子指数收在这里，放在这边，末端的表态已经倒数3日了。我假设接下来如果电子指数创新高，它就必须要补量加3天一创高去化解背离，好，去化解背离。但是它如果破线，不好意思，以技术形态上面来说，上升期型一旦跌破，先回到这个点。所以弱势股，我给你最后的结论，逃命点即将浮现。那你会说，徐老师啊，逃命点是什么定义？就是说，假设你手上的股票是弱势的股票，哦，是弱势的股票，那
不管领先跌破月线也好，领先跌破季线也好，它已经波段跌了一大段了。就好像来3498的阳城，我举这个例子最明显了哈。我之前说法人弃阳，对不对？160跌到78，那中间有没有反弹？中间有反弹，对不对？反弹如果你不卖，后面再连续跌停板下来，类似这种波段的弱势股。我今天讲白话一点，我在盘中连线的时候，也有很多人问到这些我们之前在相对高档说要避开的股票，那主持人都说啊，这种股票哇，今天涨停板说起来，感觉好像已经落底了。那我给的结论其实很简单，如果这种波段弱势的股票，今天涨的都是这些股票的话，那你要更担心，因为强势的股票并没有表态。那表示什么？表示这种波段弱势的股票反弹结束之后，它破底的几率或者是筑底的几率会更大。什么意思？就是今天进去买的人，你认为他会是长线看好这档股票的吗？我并不这么认为。如果真的长线看好这些弱势股票的，那么在之前相对高档的时候，就不会有这么多人在卖。所以今天回过头来讲，这些股票像今天有反弹的3406的郁金光，我们之前讲过的股票，我现在就不再赘述。类似这种破底有反弹的股票，你要把握卖点。另外8121的月峰，我昨天特别提醒你，破底的反弹是让你卖的跟让你空的，所以针对月峰，针对郁金光，我还有看法还是没有改变，你要小心。当然等一下休息回来之后，我今天的节目很重要，我整理了好多的股票，我要来告诉你哪些股票是波段弱势股。你不要管大盘的，你不要管指数的，管好你手上的股票，它如果真的是被我列为波段弱势股的，那么你要小心，最后的逃命点可能就只有3天或者更短，一天半。休息下之后我马上回来。就在这里，57坪大四房，原始雅苑。专业的研究团队，老师犀利的见解，为您洞悉股市的大小事，给您最中肯的建议，给您最明确的方向。选择高鑫，让您放心；选择高鑫，让您坐拥高鑫。高鑫投顾是您唯一的选择。02-2717-5567，02-2717-5567。专业的研究团队，老师犀利的见解，为您洞悉股市的大小事，给您最中肯的建议，给您最明确的方向。选择高鑫，让您放心；选择高鑫，让您坐拥高鑫。高鑫投顾是您唯一的选择。02-2717-5567，02-2717-5567。头痛，请用5分钟。最忌听啊！请用气疼五分钟，更够好。爸爸，欧派亲密窗，专利富文式导快，徐密性能超越国家标准3.5倍。有了欧派亲密窗，家就是宁静的停泊港，在家里打鼓也是白用。来，回到现场。那么从我们开始看保守以来，其实陆陆续续会处理很多新进会员手上的股票。那我在这边，我心里面也很有感慨了哈。就是我们曾经也是做多的这一边哈，但是当我们在做多的时候，我常常讲说，如果股票你们没有在布局在低档，那么请你不要追在相对的高档，因为我们会随时把股票做出脱的动作。我们的节目名称叫多空齐胜，
代表我们在多跟空这两方面，我们的界限画得非常清楚。一旦股票转弱，我负责带你买进去，我就一定会负责带你卖掉，这是我们的大原则。可是我发现我最近在处理股票的时候，真的有很多投资朋友，不管你是听报纸也好，看报纸也好，或者是听新闻也好，或者是跟其他的分析师也好，那我只发现一个通病，就是你赚钱的股票你会卖，真的，你赚钱的股票，比如说好，这档股票你赚 15% 了，你赚 20% 了，卖的时候很高兴，对不对？但是当你股票套牢的时候，你就会觉得啊，那我再等一等，那我再等一等，我的老师没有叫我卖，我再等一等，他叫我卖了啊，算了，我等一等。结果不管是其他老师带进不带出，或者是说其他老师带出了你没有出，到后面都变成一场灾难。什么意思？你可能之前买10档赚6档4档套，可是问题是当你卖掉那几档都已经卖掉了，对不对？你赔钱的股票越留越惨，甚至你又因为现在大盘还在往上走，慢慢垫高，你认为这一波啊又是跟之前一样，来到季线就往上攻，结果你又买了股票，又再把赚的钱给赔回去，而且越赔越多。所以我们的节目名称还是要再强调一次，为什么叫多空齐胜？我可以做多股票，我可以放空股票，所以千千万万你不要去，我语重心长讲一句话，你不找我没关系，但是你不要去找那种永远只会告诉你来做多的老师去帮你解，去帮你解你已经套牢的股票，我觉得那个是非常非常危险的事情，因为他永远的方向就只有一个啊，你这档弱的股票不行了，那你换到我这一档，结果呢，他叫你换进去那一档，难道就比较强吗？你去想这个问题就好，所以我做一个归纳啦，那这也是我的感想，我提供给大家做参考，看是不是符合你的状况。股票市场里面永远不变的循环是什么？什么时候你会追价买进股票？这个族群热门，这个族群里面有其他股票在比价，哇，这些股票很活泼，动不动就涨停板，所以当你会花大钱去买股票的时候，一定是因为这几个原因。然后呢，当这些股票涨完了，市场就开始遗忘，或者是你的老师就开始遗忘。譬如说像 NFC， 你多久没有听到人家讲 NFC 这三个字？像云端炸了没给你啊，对不？4G 哇，波罗会破线，这问炸了没掉啊？有没有卖不知道。那无线充电呢，更不用讲。最近大家讲什么？讲生技，对不对？昨天前天人家在讲什么？第三方支付，奇怪，怎么都没有讲到你这些股票？因为这些股票早就跌下来了。所以当你在买进了一档股票，或人家劝你买一档股票的时候，它都很飙。可是为什么这些曾经的飙股都被人家遗忘？和大这一档股票我卖掉了，我做多它，我也可以卖掉它，对不对？我在这边做多，我在这边卖掉，我的会员可以印证了哈。那我为什么卖掉？3665 F 茂联，我卖在这一根 K 线，我的会员帮我做印证。我在这边做多，我在这边卖掉。那你问我为什么要卖？我从来我只告诉你一件事情，我来股票市场不是要跟股票谈恋爱，我是要带我的会员来赚取价差。这是我在节目上完全跟别人不一样的地方。我就是要来赚价差而已，能够赚十几、二十倍、三十倍，那个留给大股东啦，留给那些真的长期投资的人去做。你看我的节目，我没有那种使命的告诉你说，哇，这档股票很好，很好，超级好，你再怎么套牢，你都不用怕。那是嘴巴在讲。如果你自己口袋里面拿100万出来、200万出来、拿1000万出来，你买一档股票套个30%，你试试看。我是这样子每天告诉我自己，我不可以做这样的事情，因为我的会员每一分钱都是辛苦赚来的，就是因为他们在股票市场里面有很多的不懂，我必须要告诉他们，你要懂，而且要做。你今天回过头来看，我买茂联买这里，我卖在这里，对不对？周线上面来看，这一档股票从22块钱涨到194。我只是来赚价差的，
我不是大股东，我也不是老板，对不对？没错嘛。云端海量资料，桥顶哦，这档股票真的解起来，真的气死人啊！领先跌破季月线，领先跌破季线。我当时在叫我新进的会员卖掉的时候，他们还跟我讲说：“啊，季线是支撑，对不对，林小姐？季线是支撑吗？季线是支撑吗？”所以我们一直讲的事情是，你在看资金流向的过程里面，我三月十七号我讲过一句话，到现在为止持续验证。我说资金由小转大，你小型股你不要乱碰。两个月过去了，你去碰小型股有什么好处？当然还有很多啦，哈，指纹辨识，来，苹果要用指纹辨识，对。然后呢，这边跳空上来也不敢买，整理很久不敢买，这边你就跳进去了，因为突破平台往上创新高带量，来到季线是支撑买破线，这是我操作的股票啊，但是我是占空方。盛群更不用讲，别人分析完忘记了嘛，盛群哇这一波多陡啊，34块钱飙到71块钱，这一波最陡，对不对？来到季线是不是支撑？不是支撑。可是当已经不是支撑的时候，你怎么办？我今天讲这些股票只是九牛一毛啦，还有很多股票我来不及写，再写可能两三张写不完。我只要告诉你，当别人分析完就忘记。你一定不会忘记，为什么？因为这些股票都在你的手上。那你去想，我为什么甘冒着这个风险去告诉你我在空什么股票？我可以不用得罪你啊。我在空月峰的时候来，我说破线追空这一天，对不对？对嘛？那你如果那一天你知道我破线追空，你就绝对不会去买月峰，也没错嘛。假设你百分之百认为我的分析，你一定要拿起来当重量级的参考，你就不会去抢短，不是吗？所以我今天讲这些话，我只是要告诉你，我今天讲过一张图，那这张图。对很多人来讲，真的是深刻的体悟，深刻的体悟。如果你股票买在陌生段，当它进入初跌段，你要赶快走，因为如果你不走，后面迎来的是主跌段，到时候你连想走都没得走。很多的股票目前还在这里，还在转折，还在转折。如果你贪的叫陌生段，就好像我举我的例子啦，哈，卖个空把人的股票，我讲我家己的股票，茂联从这边到这边叫什么？陌生段，对不对？然后这边叫什么？初跌段。陌生段我带你买，初跌段我没有叫你去买，我只抢了一次反弹。那后面会不会主跌段？我不知道，我没有预测，我只是告诉你。股票的形态要从位置来看，我刚才已经讲过了，你去看你手上股票的周线啊。今天我不再赘述，我不太想去点名股票，我只是告诉你，你自己想清楚就好，我来保护你啊。如果一档股票从27块钱涨到194，那么你认为这边还会再涨一倍、两倍、三倍吗？用最简单的逻辑，你就可以知道现在自己的股票要怎么处理。当然，老话一句。如果你真的不会处理，或者是处理不下手的，或者是不知道，徐老师啊，接下来大盘如果反弹，我的股票什么时候出？那没关系，我张开双手欢迎各位，因为当你决定改变战斗模式的那一刹那开始，你就已经赢一半了，你做到全市场80%的投资朋友做不到的事情，你赢了。转换战斗模式，
空军起飞专案，今天立刻跟我们线上助理做联络，我明天见。本投顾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水很辛苦，神水有背包。背，神水器材轻松省。Check， 茶漏一滴也不浪费。Do， 水回收利用是美德，更是功德。浪费不知珍惜，老天爷给再多也不够用。你今天爱水了吗？专业的研究团队，老师犀利的见解，为您洞悉股市的大小事，给您最中肯的建议，给您最明确的方向。选择高鑫，让您放心；选择高鑫，让您坐拥高鑫。高鑫投顾是您唯一的选择。02-2717-5567，02-2717-5567。专业的研究团队，老师犀利的见解。为您洞悉股市的大小事，给您最中肯的建议，给您最明确的方向。选择高鑫，让您放心；选择高鑫，让您坐拥高鑫。高鑫投顾是您唯一的选择。02-2717-5567，02-2717-5567。德国的这个Branca 教授啊，他提出来的说摇篮到摇篮的一个经营的模式啊，其实是利用这样的一个生态化的概念。也就是说呢，其实呢，我们将来哈，要让它走入一个所谓的像生态系统一样一个循环型的社会的话，很重要的话就是所有的物质呢，它必须能够回收并循环再利用。宝贝我们的地球，宝贝我的未来。小玉，要不要出去玩？小丸子，不行耶，我要照顾爸爸。我爸爸工作发生意外受伤，老板又没有提供劳保，没钱付医药费。